讨厌，讨厌，去哪里啊？感谢我又去哪里啊？要去哪里啊？不给叫，你先说去哪里啊？去这里，这里，还是这里？还有吗？还有吗？还要不要？哥哥不要了，他已经不要了，他已经亲够了。你看，我亲他，他已经不亲我了。你看，他都不亲我了。怎么办啊，哥哥？
好不好啊？宝宝，行不行啊？宝宝，拜托拜托，我不干了，最好了。亲一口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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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！